器啊？那个台科机械，就是我们昨天说，就是打得很鸟的，然后不能上传那个。因为之前好像有人上传，就是台大机械台科机械的那个影片上去，然后很猛，然后小白就说想要看，然后昨天就得了那场。不签。哦，好。要怎么好？输好，感谢。哪一个？对面住2楼。真的送你。对面很多住2楼啦。你说最边边的，最右边的那种。好球哎！好球好球！哦，跟昨天打的差好多。第一球而已，就这样讲。可是我觉得对方一定有今天有在想说，昨天打成那个样子。是他们出的。他们。对啊，我觉得对方搞不好想说，就是昨天打的那样子稳赢的之类的，说不定。新找到点。刚发生什么事了？好球哎！绝好球！这边。这边拿去打了吗？被女排捡走。加油！好球哎！来喽！好球！好球好球！哎哎！
加球加球！哎呀！悄悄。 掉！哦呦！关球！阿宝。 砂锅搬大了。好球！上！好球啊！掉！好球！好球！好球！ 好球！好球！再说球！对方球真好好。哭哭。小接高。 好球！哎，好球！
好球哎！哇！没过。要不然就是把时间从哪来。就是不要流动，因为刚来都是好，可以的，对，好球！哎，有转台了！妈呀！2楼吗？2楼吗？是2楼。那2楼比好像比马蹄冰高很多哎。好球！哎！你这挑高也不错。掉球！对！球！啊，是。哦，好球！哎！是吗？老慢。哦呦！对啊！直线哥7号吗？哎，不是7号，应该是比较远。他打2球。连发球也是直线。啊！加油，杰哥！加油！好球神奇的打法。还有，好球！好球！好球好球！
掉。当时是 elbow。加这个。我说。看你的字。哇，马吉好猛啊！好球哎！